吧，我们现在在哪里？我做不到，边走边录。你怎么都没有表情啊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孟耿如。我今天呢要出门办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看我家老黄要先去华山做一件神秘的任务。华山水水市集，至于这个水水指的是什么意思，我想是孟耿如的意思吧。老板，我们现在在哪里？谁是老板？你啊。我头发真的好乱，好丑。我们今天晚上呢，要帮我们的一对夫妻好朋友庆祝他们的五周年生日。Tim 跟 Tim 嫂认识很久，而且当年他们求婚也是我们在京都设计，很珍贵的回忆。所以我来这里找一个插画艺术家，帮他们画一张一家三口的四言会做礼物。不知道他画好了没？为什么我一直在镜头的外面呢？因为我控制不好啊，好烦，我头发好像四弦歌哦。黄先生的日常，我觉得很明显，我觉得他每一组的配色都不一样，有的是全红，有的是全粉，有的是全黄，有的是黄中带粉。我们没有人想知道这个，真的没有人想知道吗？没有人想知道这个。拜拜。橘的，我现在控制镜位控制的超烂的，这样很好笑啊，因为我一直抓不到你。我一直出镜吗？刚刚有。会不会拍啊？很幼稚，说要去取货，结果他现在又不知道逛到哪里去。老黄，老黄，你看我。通常黄先生逛街的时候，我都会像跟屁虫，就这样一直黏在后面，然后根本没在逛。哎呦，我们的店家在哪里啊？要到了吗？在哪里啊？这是你的不大哥，不是我的不大哥，自己不会找。哎，来了，好美啊！恭喜结婚五周年快乐！对啊，对啊。为什么这么巧，今天又遇到？没有，我知道他在这里摆摊啊。哦。太矮了啦！像我们这种高个子，真的你知道很麻烦。你这种高个子。请交哥帮我转交给你。好啊，好啊。噔噔噔噔。一整天都在控制这个机器。好了，所以我们现在的任务完成了。现在要准备前往 Tim 哥和 Tim 嫂吃饭的邀约了。吃饭的邀约，我请客。好，你请客。我们要去哪里呢？去意大利餐厅。反正重点是，不知道为什么要帮他们庆祝。为什么？希望我们五年的时候，他们也会记得。你现在是带着一个希望得到回报的心态。没有啦，就刚好今天有空，大家都有空嘛。五年不容易啊。你在拍哪里啊？哎呦，我还是控制不好。他们会撑那么久，我一点都不意外。顺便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因为我平常是一个很不爱自拍的女艺人，所以呢，就算拿了这个稳定器呢，我还是觉得不稳定，对，非常的还是拿得很不稳定。为什么我现在要戴上眼镜呢？因为刚刚实在是太素颜。我发现一个很可怕的事情，就是我刚才录的时候，我跟老公讲话的那个声音实在是太私下，就是很撒娇，我其实自己看着有点快受不了，所以我现在会一直尽量讲话不要太恶心，希望你们看着的时候不要觉得很想吐，这样等一下就餐厅见。他在做老人的运动。你们一个礼物，谢谢啊，废话吧，今天去找人画。高龄回春欸，他怎么突然变得像一二岁的样子？哇，这礼物好好哦，而且把听歌画得比较帅。好像是欸。对啊，他人有那么可爱吗？还是是你画的？真的不是你。我们以为五周年要讲一些什么微博的谈话。五周年就是会有再下一个五周年。已经吃完饭了，过程都没有录。来，你结语啊，不是很会结语。我跟你讲，你要持之以恒开始拍影片啊。应该叫所有的粉丝盯着你。然后这个礼拜没有好严格的结语哦。私讯他的 IG 就说骗呢，骗呢，在哪里？骗在哪里？这个骗子。而且你要跟大家讲，OK， 就这样子。拜拜。很兴奋，你看他很兴奋。我不是森林系的。老黄又在拍照了，他走在路上啊，就是所有人都认识他这样子，我就又会变成小助理。